几十年来，台湾民主的发展，大家拢甲阮陪伴，甲阮照顾。讲起来，咱苏贞昌就是咱台湾民主的过程中间重要的传承。真侪台湾民主的先辈，流血、流汗，守护咱台湾这个土地。咱绝对唔通让咱的台湾民主先辈来失望啊！了无？够咱台湾的民主啊！无？忍受着悲伤的折磨，找出希望的光线，流着甘愿的血汗，毋忘虚弱的生命。咱的青春是一首勇敢的歌，咱的名点点写在土地的心肝。渐渐光，云慢慢的散，以前的土地，人伫咧做，天伫咧看。天渐渐光，爱轻轻的叹，温暖的土地，人永远袂孤单。亲爱的姊妹，咱好不容易，台湾对威权、对独裁走向民主，咱绝对袂使让独裁时代，你将国民党不带倒来，你讲对不对？咱过去的民主成败，忍受了悲伤的折磨，总是伊也无放弃，伊拢在找出这个希望的光线。因过去忍受着这个甘愿的血汗，因为咱同款，拢在毋忘希望的生命。再来，咱的青春是一首勇敢的歌，咱的名点点写在土地的心肝。咱的山，以前的土地，咱的船，天的看，你渐渐等，爱天天在看，温暖的土地，咱永远袂孤单。干部先，天渐渐等，有咱咱的山。咱永嘉是这么温暖的土地，咱绝对袂让咱的苏贞昌孤单掉掉。感谢大家，今日小弟感谢咱上届站过去咱的台北馆长，咱的电火球啊，咱的苏贞昌，咱邀请咱上站的行政院长，咱上站的主席，所以特别咱准备一块歌来和大家做伙斗唱一下，等下大家来跟斗唱一下好唔好？这个歌吼，专门敢会当伫咱苏贞昌做事暗会唱，安尼较有适合啦。你若去甲基迈唱，敢若无介适合；去甲嘉良唱也无介适合；去甲文迪啊唱也无介适合。因为这块歌咧叫做《金色的电火球》啊，光明的时代啦。金色的电火球是啥？咱的苏贞昌，咱就是要让咱的苏贞昌，这粒金色的电火球啊，大光照亮，让咱的新北市。
变作新新白色，你讲安尼好唔好啊？所以吼、哦，当然真简单，我一句，大家一句，试看卖哦，吼，拢真简单，十句我歌词十句尔，啊，就嘿嘿吼吼安尼发声，安尼，咱的金色的电话球啊，就愈切愈光，油愈甲抹落，发愈光，照亮新新台北，安尼咱就当选啦！我来试看卖哦，好来。我唱什么，大家唱什么，试看卖吼、哦，来，金色的电火球啊，亲像天星的温顺，啊，亲像月娘的可爱，照着咱的梦甲爱，别拜别拜，过来哦，金色的电火球啊，啊，亲像大海的开阔。啊，亲像冠山的坚强，照出美满的世代。别别别，啊，等下就唱迄个光明时代，咱唱起来好好安尼，表示讲咱有同意这个光明的时代无啊？来试看卖哦，光明时代好好安尼哦，预备来，光明时代好好，光明时代好好，自由自在好好，自由自在好好。啊，过来就是我唱《光明时代》，你唱《光明时代》，我唱《自由自在》，你唱《自由自在》。然后这边来《光明时代》，光明时代，自由自在，自由自在，自由自在。好，来来，我变我这叫哎，为咱子孙为将来，啊，认真拍拼较实在。啊，准备好啊、哦！那别记不要紧，咱卡拉 OK 毛做哦，大家听个头看不要紧，好来。音乐甲吹落来。